甚至我讲过的贱民，他根本不晓得惊喜何喜啊。贱民愚民用字毫不客气，台北市商业理事长王应杰座谈会上语出惊人，批评台湾人见识少，更对中国大陆现今的发展完全误解。大陆的任何的二级城市，尤其是一级城市，都已经超过台湾太多了，超过台北了。但是呢，我们台湾的很多的愚民，甚至我讲过的贱民，他根本不晓得惊喜何喜啊。语重心长地讲出自己看法，王应杰这番言论一出，听得许多台湾民众心里相当不是滋味，网络上更是嘘声一片，眼见风波闹大了。王英杰随后接受访问，说是大家误会他了。没有意思，没有意思。我主要是跟百姓是无辜的，是政治人物在那边名嘴在那边搬弄，为自己的立场来讲话。台湾的百姓要觉醒，要到大陆去看一看。曾经说渔民大逃杀，从以前在大逃杀模式的。有39个人啊，我看到就十年春节过，不过他都长了个毛病，搞个毛啊天！我总感觉我们反手有点问题的样子，是什么出生脑？我还以为是那个出。初级的初，是 GIF 图哦。光看这个飞机的话，你可以视为 PNG 啊，类似是不是可以类似？没法类似啊。我们可以听到轻微的啊下饺子啊，轰轰轰轰，看一个一个饺子都要下去了。哎，我再不下去就要那个了。看这个黄色的黄色，还是那个黄色的黄色好了。黄色的二房，二房没有大房，只有二房。大房绿了，红呢？大房旁边哦，二房旁边是绿的，那他自己就跳了。我还想自己那个。他自己就跳了，他说不可能让你摔死的啊，很贴心很贴心。就是最后好慢呀，我看到光影效果。成蝴蝶，驾千羽穿过繁殖茂野，纵然是群山层层叠叠，也无心在此流连停歇。恰相思寄明月，期盼你的察觉，将你写作诗卷，纵千里无邪。你就是梦境白了心愿，才会有悲欢离合阴晴圆缺。你就是。